大家好，朋友在 Temper 的退休房后院有不少海螺，我们在朋友家的时候，老公捡了些海螺。下面分享一下他是如何处理、如何做出炒海螺这道菜的。一般是在退潮的时候才能捡到海螺，这是老公早起在他的后院捡到的。这就是海螺。捡到的半盆海螺，先放在朋友家的水槽里，吐了几天的泥沙带回来。我先用淡盐水先煮一下，这个已经是泡了、养了2、3天了。现在就是拿这个叉子，吃水果的小叉。这个呢是煮过了，把它煮死了。现在把肉给它剔出就出来了。这个是个整齐的。就把它划出来了。反正我们家的吃法呢，就是把不是肉的全不要了。有些人他黄还理。都是内脏都不要了。这个是内脏。这是内脏，然后再把它肺啊什么之类的也给它抠出来。能吃的不多呀。这个地方还行，把它这个肠子，哎呀，可以。反正就是剩的就是肉，肉这个地方，其他都不要了。整个的。这个是头上是肠子，然后它这个是腮的部分，也不要了。它过滤器，相当于它的过滤器一样的那个腮这个部分也不要了。然后里面的还有一点用盐洗是吧？把它抠出来。黏膜给它洗掉，把这个脏的给它洗掉。吃这个不容易，泡它给它吐泥都吐了好几天。再洗一次，就是目的是要把这个所有的表面有粘液的给它洗干净。另外一个也消下毒。那这次稍微水少一些，这盐还有很多颗粒，放上去相互之间滑了，摩擦一下，后面再刀切的时候好切。海螺已经煮了，煮过了以后，反正它是死了才好弄出来。然后配料呢，我捡家里面有的，为了好看呀，有一根胡萝卜，然后有大白菜，就是一颗葱、蒜。为什么还要洗啊？
防止它里面有沙子。